因为是算是帮爸爸来领奖嘛，那还有没有什么话想对爸爸讲？该讲的都已经讲过了，该讲都已经讲过了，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是不是？是的，要把握这次机会哦，好不容易得奖。回家将会用什么样的方法把这个奖献给爸爸？有想过要怎么交给他？问的问题非常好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该交给他，但是就只要往上天祈祷，就说希望他能够好好的看着我。从今以后只要祈祷就可以跟爸爸立刻的有沟通，把心里话都可以跟他讲，对不对？对。恭喜恭喜！好，恭喜！谢谢往我们右手边，我们请往这里。谢谢这边。